年，我知道有些是旧朋友，那也有一部分是新朋友，都好。那谢谢你们来，对，然后我们的16年没有很华丽的开场，也没有很华丽的神秘嘉宾来，但是我们就是纯粹用同乐会的心态这样子去面对各位，希望大家能够听完这一场以后，回去的时候心里面或是脑海里面还会浮现我们今天你们所听的一些旋律，这样，就算你听的母语可能一耶耶唱到6哇哇也没关系的。对，今天是属于你的明月晚，哦，可以吗？哦，所以如果有旧朋友会唱一些你常常听到的歌曲，你就唱没关系。我们这个乐团很特别，就是你想唱就一起唱，没有关系。哦，就是 friend，you know friend，God good，OK。这首歌叫做《不是全部》，那也是新歌。就是我们有发表三首新歌嘛，一个马西六，一个老外的刚刚的《在下雨》，然后这首又是我做的，那个叫什么去了？从下雨说起，不是在下雨。对不起，我被老外也传染了，哎。然后这是简写，对简写，这是最后一首新歌，这样那个并不是全部，对，叫做 GOD， 对 GOD 的英文缩写。那大家可以听听看哦，对，好，谢谢。不大，帮我拿一下桌子上的鸡蛋好不好？谢谢。
他总是有他的想法，对，就是这样，就是这样的。G.O.D. good。很快的哈，因为我们。